从世俗的眼光来说，他就是一个浪流连的人。除了喜欢阅读以外，他的高中基本上是在打麻将、泡妞、抽烟、翘课中度过。好不容易重考上了大学，却从未认真上过课，只是每天买属于自己喜欢的书本、音乐和电影，经常流连酒吧，喝到烂醉，然后露宿街头。才22岁就跟同学结婚，花了7年才大学毕业。生平没有什么大志向，只是想做自己喜欢做的事。连29岁时第一次写小说，都只是因为看了场棒球比赛后的一时兴起。不管别人怎么说，我都认为自己的感受才是正确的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一片森林，也许我们从未去过，但它一直在那里。这是村上春树告诉我们的故事。